最近刘诗诗拍摄了一组杂志的封面照片，照片中的她脖颈纤长，气质温柔，一下子就抓住了大家的视线，引起了网友们的热烈讨论。当年大家在第一次注意到这个气质两出的女神，是因为《月影风和》中饰演的一个角色，那个人物出场的时候穿着一身雪白的裙子，头上别着一朵花作为装饰，除此之外再无任何配饰，显得是那么的清新脱俗又妩媚妖娆。后来再见刘诗诗就是在《仙剑奇侠传三》中，她不再是白裙飘飘的样子，而是穿上了淡然优雅的蓝裙。她穿着这个颜色的裙子，褪去了一些穿白裙时的高冷，增添了一些邻家妹妹的平易近人，让她获得了更多人的喜欢。虽然以上两部剧让刘诗诗获得了很多的粉丝，但是她并没有让她大火。她的转折点是《步步惊心》中，刘诗诗是女主，穿越到了清朝，然后被牵进了皇位的争夺战争中。在这段恋情的演绎中，她完全付出了自己的真情实感，因此她在剧中的每一次哭泣都能够感染到观众，让大家忍不住的心疼她，被她所感动，最后深深的喜欢上刘诗诗。从无名到出名，再到如今人人都认识，这一路走来，刘诗诗付出了很多，收获了很多，也改变了很多，但是没有变的是她一直以来的淡然温柔，不急不躁。你们怎么看待刘诗诗呢？欢迎小伙伴们评论留言。